用大量海产熬成汤头，上锅再附一杯饮料。这是松露野菇，炒过的菌菇跟松露鸡汤一起熬制而成的。季节限定，我们现在是猎人炖鸡汤，它是用番茄去煮。
This taxi was first made when Cyrenius was governor.
好，
好